行板上面呢，行板上面有记号点，我们把它再摆上来，然后确实的对齐。好，然后打一个记号，然后这边推过来一点，也是确实对齐。好，打一个记号。好，然后翻面也是一样，要再做一次。好，为什么要这样子这么麻烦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那上下都有了，那我现在把这个画起来。上面这一条呢，轻轻的画，有看得到就好，若有似无这样哈。好，这样子，不要重压。然后底下这一条待会讲，我先把这个贴起来。接着拿透明胶带。在这里。所以刚才记忆压边都只压一边嘛，就是另外对，只压一边，这边轻轻的画哦，千万不要重画哈。然后拉一条胶带超过，好，把它取下来。然后呢，稍微悬空，稍微悬空，从正上方看，不要拉太紧，轻轻的放下去，好，这样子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像这个胶带，你如果有拉紧贴下去，那珍珠板会掀上来。有时候我们为了反而利用它这种特性呢，比如说它现在弯弧的，我想这一片珍珠板要正，我就会故意在这边拉紧贴下去，它会把它凹回来，所以就变成正的。有这样子的作用。还有接着在赶这个胶带，建议你往下压，不要往一边赶，往一边赶它那个最后会挤在这样，像这样往下压，好，最后再就可以滑了。如果它已经有粘上了，就可以滑了。好，接着把它翻过来，把这个胶带呢取掉。好，再压一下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翻过来，刚刚有打记号点，那我们用笔这个刚好你们这个自动铅笔推一下就好，不要有笔芯的状态，然后把它，这边比较顺，因为你看这边的面积比较小它会乱跑，所以我用这边对齐。好，然后用它呢稍微一次、两次，好，这样子就够了，很多了，这样就很多了。好，那为什么贴这个胶带？因为我待会要弯。那这个珍珠板呢，你如果没有贴胶带，你这样弯下去，它会爆裂开会裂开。但是一有贴就差很多哦。你有贴你折它就不会断，它就被包住好，那所以我们利用这样的作用呢，我们现在把它翻转，那用这一面窄的当在桌面，不要拿宽的这样，那可能会有一点偏差尽量让它这个弯曲的弧度一样，不用怕它断掉，你只要轻轻的折一下，也不要太多有一点就好了。你想象一下，它这样子有一点跟这个差不多弯弯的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两个再比对一下。好，这个比较没有弯，再推一下，不会断，有那条胶带帮你护着。好，中间是不是有一个缝？但是呢，当我把它轻轻的抬高一边的时候，那个缝就会怎么样？不见。对，要到时候再粘起来。我现在要待会再教大家这个怎么粘起来。好，所以你现在先做成这样。
要有一点点的缝，把它再粘起来。所以先做这个跟这个，